第十五届摇滚盛世野台开唱在台北举行，众歌迷席地而坐，相当的有气氛。压轴演出的林宥嘉半场波波头亮相，惊艳四座。顶着新造型登场，林宥嘉也彻底放下偶像包袱，舞台上不失大方展示自己的妖娆秀发，极尽媚态。林宥嘉的姐姐，各位野台的观众，你们好啊！大家午安。一向有些冷幽默的林宥嘉，不仅拿自己的造型开涮，自称姐姐，更要完全放下自己的明星光环，与歌迷玩成一片。我希望我今天不要太像一个明星，我希望我今天呢，可以跟大家好好的做朋友，好好的唱歌。反正我也不是什么歌王了啊。为歌迷带来许多好歌，除了自己的说谎私房外，还演唱张学友的《如果这都不算爱》，以及五月天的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，让现场歌迷大饱耳福。